艺术品，不愧是艾老师亲手操作，完美。好久没有见到艾老师站全口了，拍张照片纪念一下。嗯、好了好了，都散了吧。嗯、好,了好吧。 你怎么这么老实啊？他们要看，你就一直张嘴啊、哎。他们想看嘛，不过被他们那么一说，我都有点舍不得我这钢丝牙套了。那要不然继续戴着吧。那不行，我的隐形牙套我都交钱了。动手吧，韩老师。好，那张开嘴巴。很快，一点都不疼。嗯。看一下吧，你现在的牙。 艾老师、啊，你有没有觉得我的牙齿变齐了很多、啊？要是越整越差的话，我岂不是庸医了？来，我看一下，张嘴。左二跟左三还是比较歪，你之前戴的钢丝牙套习惯了，可能咬合不太习惯，你咬一下试一下。嗯、哦。你咬我干嘛？跟也要咬啊。我的意思是，等我把手抽出来之后。啊。 对不,对不起，有有没有咬疼你啊？一级工伤。那工伤是不是不用我赔啊？我给你发的视频你还记得吧？哦，我知道这个，U 是上，L 是下，先卡中间，后卡旁边。嗯。 你有没有觉得我的颜值又上升了一层？这个牙套呢，是完全根据你的牙型做的，没有矫正效果。先让你适应一周，到时候我帮你粘附件，然后你就可以正式换上有矫正效果的牙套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也是你的。这个是视频上面那个塑料管，嗯、是吧？叫咬胶。哦。重新戴牙套的时候呢，咬两下。 这样有助于你的牙套跟牙齿更加贴合。你就说这个咬胶设计的就应该好看一点。哎，老师，你觉得我现在像不像个仓鼠？行了，小仓鼠，时间到了，咱们该去福利院了。哦哦。来、嗯，七、哎，可以抱抱吗？我这没地儿抱了，那还有一个。 走，哎，我这挂俩呢、哦哦。啊，你真厉害！我不上架。不下，输给下。我上下我上去。我上架。不下，输给下。我要去。你上去。要去哪？啊，喝牛奶可以长高高，像浩然哥哥一样高哦、啊啊啊啊啊啊。这个医生哥哥呢，他也是我的医生。那他不让我吃的东西啊，比你还多呢。我们换牛奶好不好？我想玩捉迷藏。 我们也想玩捉迷藏。那好，那我们喝完牛奶，我们就出去捉迷藏。Yeah, 三二一，都跑哪儿去了？看见你们了啊！ 哎呀，看看这没人啊，都藏哪儿去了？找了半天一个也没找，躲到哪儿了呢？在上边吗？只是我没在发现。大啊、我抓着你了啊！出来，走，姐姐花 王要吃小朋友，小朋友们在哪里？大魔王来喽！我看到你们了，快出来！别以为躲在这儿我就找不到了。不管你是大朋友还是小朋友，我要一个一个的把你们揪出来。 不你看曾李阿姨的时候，眼睛里也有星星，挺聪明啊，炸不出来呀、啊！嘿，都哪儿去了？难道都不在这儿？艾老师有女朋友了、啊？ 这是我亲耳听到的，这你都不知道啊？他呀是艾老师的一个患者，叫曾理哦，对对对，就是这个名字，曾理哦，曾理你在这儿啊？曾理呃，你中午想吃什么？呃。 出去吃，还是点外卖？那就点外卖吧。哦，对了，你可能还要再等一下，因为我后面还有两个患者呢。啊，我下午还有班要上。没关系，周文已经在准备材料了。等咱们吃完饭，就可以帮你占附件了，不会耽误上班的。嗯，那好。 那你再等一下、嗯。你们今晚就要请艾老师吃饭啊？陈姐，你这样临时约艾老师出来，他不一定有空啊。你问的话，艾大夫肯定有空。相信你陈姐的直觉，尽管去约，等你好消息啊。外卖来喽。 其实说实话，我挺对不住顾东海的。如果按照我以前的脾气啊，我可能一天就把他拒绝了。那这次呢？这次有点不太一样。他是我继父领导的儿子，我继父呢又想在退休之前转正，所以我妈就想让我跟他多相处一段时间，我就一直没有把话说的太狠。那我是不是让你为难了？嗯，倒也没有啦。我觉得现在这样反倒轻松了很多。 呃，艾老师，李主任和陈姐还记得吧？晨晨的爸妈。嗯，他们想请你吃顿饭表示感谢，所以你有没有时间啊？哦，那你会去吗？嗯，我当然会去啊，不然你们三个人多尴尬啊。不过他们约今晚，没空的话我回绝他们就行了。我有空。啊，这就答应了？只要你问我都有空。你问的话，艾大夫肯定有空。 热吗？要不然我把暖气再关小一点。嗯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安老师我吃饱了，那我能不能借下你的洗手台漱个口啊？好啊。 平时都是这么刷牙吗？嗯，对啊。我啊。不能用凉水，刷牙的时候要用温水，这样的话可以减轻对牙齿和牙龈的伤害。牙膏不用多，豌豆大小就可以。而且刷牙最重要的就是牙刷入嘴之前不能沾水，因为沾水之后效果就不好了。刷牙本来就是摩擦来清洁牙齿，你试一下。 那这样又干又硬的刷牙多难刷啊！你现在属于矫正阶段，所以要选择那种比较小的毛刷。这样，牙刷的刷毛跟牙齿呈四十五度角，然后一次两到三颗牙，上下轻轻的刷，千万别横着刷，否则牙齿容易造成楔形缺损。你试一下。 嗯,嗯，我们平时刷牙也不用那么费劲。小心，小心，台阶，有<了>、啊、台阶。光想着艾大夫救了咱们臣，下台阶慢，总想着慢点慢点，多敬他一杯，表达一下感激之情。哦嗯、好好，慢点，您看路啊，一门收住。 就把我们艾大夫给喝大发了，没喝大，没喝多，<laughs> 偶尔喝醉一次怕什么？是吧？咱们艾大夫有小曾照顾呀，我就放心了啊。哎，春姐，都这个时候还拿我开玩笑？啊？小曾啊，我有个侄女儿也想戴牙套，那要不我就介绍给艾大夫了？啊，那好啊，反正艾老师的矫正技术没话说。 大夫，那我就把我侄女的微信推给你了，你加她。哦，老公，你看我侄女现在啊，越来越漂亮，火腿一大美女，漂亮漂亮的，我跟你说，好、嗯、看，嗯，漂亮。我帮你吧、嗯。那个小曾，你帮艾德夫把车开回去。 你先送他回去，对，注意安全啊！啊，啊啊、注意安全。好、啊，啊、我们走了啊！啊，再见，拜拜。<拜拜 S 2> 注意安全啊！我们走吧，走，慢点、啊，小心你站稳了，走直线。我，你看走的多直，是不是？啊、好、啊，好，你往前走，慢点、啊，来，小心走。 OK。你会开车吗？会啊，嗯，第一次。啊？开玩笑啦，我考了六次呢。往前开肯定没问题。希望我能平安回家。 我来吧。嗯，经理，怎么回事？紧张是吗？这偶像剧的套路都被你碰上了，你土不土啊？谢谢啊。 老师你好，我是佳佳。佳佳是谁呀、啊？你不是刚通过人家微信好友吗？还挺漂亮的，才二十岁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是那个陈姐的外甥女吧？嗯，你还不快给人家回信息？不回了，太晚了。 嗯，艾、哎、大夫，我是陈姐的外甥女呀、啊，姨妈跟你说我了吗？我想找你去做牙套。声音还真甜哈，你咋不回人家？曾黎<理>啊，你开过路口了，我我这光顾跟你说话了，我没看着。没关系，你继续往前开，嗯、下一个路口有一个小路，可以绕回。来。 你要不把大灯打开吧？好，在那边能过去吧？我试试啊。 太窄了，掉头也很困难、啊。艾、哎、老师，那前面那车是不是里面有人啊？总、啊、理，我们倒回去吧。倒回去？那后面还有好几百米呢。我我下去看看。听我的，你别下去。不是你别下。你你怎么回来了？ 他们在，他们，你不用说了，我懂。你懂？啊，不是，我我不懂，我只是想说我知道他们在干什么、嗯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没办法，只能等一会儿了。哦。 要要要不然我们听那种，嗯。不过别放鬼故事就行。啊！男朋友追我那会儿，晚上他送我回家，就常常会经过一条没有人的小路。那个时候吧，封闭的车厢里只有我们两个人的呼吸声，暧昧就是在这种氛围。我们还是倒回去吧，我帮你看着。哦哦哦，嗯，倒吧。 虽然我右一,一点，对，往左一点，往右，往右，右右，反了，往右，往右，完了。嗯。嗯。等、等、等、我一起嘛，等我，哎、马上到、哎。那个、那个，哎，二十，快看，有那个人过来了。 完了完了，安老师，我没法跑啊！怎么办？啊！别怕，我在。来来来，说实在是不好意思。逼谁呢？我安，我按我错了。我看你们俩孤男寡女，大晚上来这儿，着急开房去。不是你这个人怎么这么说话？我怎么说话？曾关窗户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不给你让道。不用管他，往前开。 啊，可以下来。可路太窄了，我,啊、我这开的……没事，你可以的。摇下来，听见没有？下来，别紧张，我在。准备，三、二、一，踩油门。真牛啊，这都没碰上。哎，老师，我表现怎么样？可以上秋名山了，不过你的车应该还是被蹭到了。没关系。 很很可能会被监控录下来，很可能扣分罚款的。没关系，还有可能会被吊销驾照。没关系。艾老师，你喝完酒以后怎么不太一样？那你冲过来之后觉得爽吗？爽、啊。那要不然我们掉头回去再冲他一次，你好好发挥一下。看来酒没醒啊。